见陛下。参见陛下。朕听闻你病了，请医佐来看过了吗？回陛下话，方才已召医佐来过。哦。手心果然潮热。那就怪了，昨儿还好好的，怎么病起得这么急？怕不是10亿吧？若当真是10亿，那可不是小事儿，最好出宫去比翼。陛下，朕昨日令汤乾字启程前往黄泉关赴任，今日你便突然高热，这要不是10亿，那怕是朕的旨意害人了。怎么，让你去送行，害怕了？双妃，臣妾和汤大人确实是旧识，但绝没有私情。汤大人是好男儿，清清白白立于世间，一如陛下一般。我与他说话，从来都是在人前，绝无一丝一毫的逾矩。请陛下不要迁怒于他。陛下若疑心臣妾，臣妾愿请罪去内狱。内狱历来有能力，可以将臣妾的过去以及臣妾的病症调查清楚。你当真自请去内狱？臣妾愿朕无辜。